这可不行，收拾白雪公主才可以。太好了，那么快点救出小矮人，斯里斯里嘛斯里呀！巴咚！等着瞧吧，白雪公主。哇！哇，是孔雀羊，这里也来找找看有没有小矮人吧。你好，你原来是印度孔雀羊，展开翅膀吧。找来找去也没找出戴帽子的小矮人呢。哎呦，其他小矮人们到底上哪里去找呢？真的好累哟，睡一觉再找找吧。白雪公主躺在那里睡着了，趁机会快给白雪公主喂这个毒苹果。哎呦，小姑娘，小姑娘，小姑娘，您好，请问您是？尝一口这苹果吧。哇，因为找小矮人朋友们肚子正饿着呢，真的感谢您。那就快吃吧。哎，再怎么样就是奶奶先吃一口吧。 Nope。 没事的。应该是了。哎呦，Nope。 姑娘你先吃。不是的，见你白雪公主先吃就觉得不好意思的，您快吃。我说没事的。不是那个意思。您先尝尝。哎呦，这是什么？你是魔女，你给我站住！给我站住！呀，你站住站住！不要逃跑，魔女！你站住！魔女给我站住！魔女，这可不行，快点救出小矮人，跟他们一起对付你。稍等一下哟，我来让你变回小矮人哦。变回小矮人吧哟。哇，变小矮人成功了。朋友们，你们知不知道小矮人在哪儿？就在这下面。什么？就在这下面？是真的，变回小矮人吧哟。哇，小矮人，原来你在这儿！你看到他们，我好害怕。没事的，现在请你白雪公主在这儿呢。那么接着找最后的小矮人吧。这里也没有，这里也没有，还是去那边找找吧。好乖哟，走吧。好去。静应该绝对找不到小矮人的位置。好，走吧。好累哟。最后的小矮人到底在什么地方呢？朋友们，你们可不可以自己下来走路呢？好累哟。什么呀，那边有魔女哟。咦，魔女，你还不快点给我放开小矮人。哼，我才不呢。白雪公主，跟我对决吧。在这森林里，你和我之间看谁更美丽，跟羊驼朋友们问一问看。如果羊驼朋友选择你的话，我就放开这小矮人。不过羊驼朋友要是选择我，你将永远的要离开这森林才可以。好的，小矮人他肯定会选择我的。
我是最美丽的，快点过来哟！哼，不是他，到这里来，你的朋友们都在这里呢，过来，过来吧，过来吧，快过来，给你好吃的，过来，到这里来，在这世界上最美丽的是我，我就是最棒的，不是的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吧，过来。Nope。 去哪儿呢？好像我们俩都不怎么样。摩卡过来，快过来，摩卡，过来，摩卡，摩卡，摩西龙，哈哈，没找到起点，啊，怎么能这样？气死了，气死了！好，那么我来帮你变回小矮人喽，变回小矮人吧呀！这到底是什么味道啊？什么呀？他变回小矮人了，这可不行，赶紧逃！我们快一点回到森林里开派对去吧，派对我很喜欢，那么现在快点回去吧。